信。土二三四，新二三四，土二三四，新二三四，土二三四，新土新土新二土二新二土二。阿姐，都不是你要生哦，你哪比阿静讲还紧张啊？我当然嘛紧张，我要你产房的，我惊讲我会昏去啦。所以吼，我即摆嘛爱做呼吸练习啊。你真正是伤过紧张啊啦，人心脏拢袂安尼。来，吸吐，吸二三四，吐二三四。小笨，吃冰啦。好啊。心乐，你哪有小笨吃冰啊？你唔当孕妇袂用吃冰哦？咱袂用吃冰。哦，你都无咧看册咧，迄册顶关有写啊，孕妇袂用食冰的，还是咸的，还佫伤刺激的物件，安尼对 baby 无好啦。是啊。真是的哦。要唔过，我妈虽然安尼讲，我嘛照常食。我甲新乐暗时佫拍算去食麻辣锅咧。系啊。麻辣锅？哦，你两个少年哦，真正毋知天地几斤重的。嘉龙，啥叫伊来？伊敢若无讲过？我多啊，妈甲我交代啊，若要洗碗都要紧手啊。Baby， 你放心哦，妈咪绝对袂让你冰着还是险着，妈咪会做细里保护你的哈。静，我看你哦是伤过紧张啊，有啥人哪有遐侪禁忌啊？哎，阿东嘞！哎呦，走啦！哈！哎呀，高娜，啊你是有心的人呢，啊免人去吃冰啦。新乐，我讲你哦，真正袂靠你啦哈，你哪去放火给伊吃冰啦？哈，你看连你阿公都安尼讲啊啦，都唔听我的。你嘛是同款，出来外面哦，唔当穿这宽带，万一跌倒看要安怎，以后唔当穿穿个平哈。啊，唔是安尼啦爸。啊，秀姐嘛有心吼，得穿小块有关大，安尼唔才当平衡啦。若要穿关大吼，最近就跌倒啊。对啦对啦，我嘛是听安尼讲啊。哎，大，啊你若唔慢吼，就莫等啊加慢。干嘛呢？我都冇听过有人讲安尼。我咧感觉吼，也是较莫穿关大，万一跌倒吼，碰脚脚歹看，又搁扎身咧漏体看变咯，唔当穿哈。啊，而且我是感觉迄个脚稳啊。囡仔跟洗洗啊，洗洗以后迄衫哦，最好你阿姐穿，我省起。哈啊，免啦免啦。啊怂！你剪人家圣诞树，我都不懂。考呐，等下哦，我带伊来去散步，来行几日啦。上好哦是爬一下楼梯，安尼以后你若要生哦，比较会较好生啦。哦，你行路都要小心哦。啊，考阮若行实在路，我惊早上看变安怎讲。那这点你放心啦，我哦绝对会特别注意的啦。嗯，你我话归期安尼啦，家长较受用哦，因陪恁去啦。啊，你粗鲁人，你也毋要顾过囡仔，你实在。真是你拢未相信我。我跟他讲，我嘛顾过五个囡仔，两个孙，经验比你较侪啦。干嘛呢？也唔过哦，我听阮嫂也伫咧讲咧，讲遐囡仔甲孙仔出事的时候，拢过是阮嫂甲叔管伫咧照顾，根本哦你拢总无经验啦。爸爸最近嘛，这个动作好啊，你个头。而且你家长那时候困的时候，爸妈放我面前，我个这个砸大那边的，睡袂靠啦。还个上重要的点嘛，我咧讲，即马囡仔代志咧，先卖讲先讲个面。我即马是感觉讲你，啊，你讲过时教我知啦。啊，你唔相信哦，你就问阮孙啊吼。唔是啊，恁孙啊，嘿，他妈都嘿。人在度。那个，你两个人回来，啊，其他人嘞？阿姊甲阿静吼，去各家店嘛啦。啊，阿公甲阿公，佮伫个外口玩啦。吼，我本来抓准吼，我两个阿公真好，啥物件吼，拢爱摕双份啦。我即摆才发现，两个阿公吼，有够好杂念的啦，一直细细念细细念，讲做这嘛袂用的，做彼嘛袂用的。我甲小芬哦，互因两个念甲规耳仔咁要肿起来啊！原来是这件代志哦，安怎会烦啊？哎，这件代志吼，就是予恁一个真好的教训，就是讲天底下吼无遮尼好康的代志啦，免出任何的气力，就应该摕到好处。阿妈问你，礼物你是毋是摕双份？虽
恁两个阿公伫咧十年，你咪听香薰啊，对不？这就叫做吼，食人饭，还人梦，知不？帅，你听我讲哦，就对啦。我的人哦，虽然是讲较粗鲁，也唔过哦，唔讲我伫讲。以前阮阿爷的时候，大巴肚就是有运动的时阵啊。我足足等要到50多岁呢，一脚步拢总无走呢。老三就讲你少年时安尼，迄一干干拢伫外口伫巡逻，啊就吼无怪讲阮嫂也伫怨叹啊。伊安尼要生一个囝，就去走去到火车头，坐五轮车，啊到尾通嘞通嘞通嘞，通去到病院，啊生下了才去甲你通知。所以讲你吼，未了解讲查某人大腹肚时吼，需要啥物物件，这你体会袂到，讲你就无啊。我无要听你讲的啥物有诶无啦，总共一句。咱两个谁较大？当然嘛，你较大。安尼就对啊。既然讲我较大，你就莫他妈讲个有诶无诶。你若不信，你问因。乔文，黑心的，是毋是我对？对啦。对啊，嘿嘿对。哎呦，好啊啦！恁两个吼，都莫搁伫咧烧钱啊啦。若是讲到经验吼，恁任何人吼。拢跟我袂比的啦，小明先生，去楼顶休困。多谢阿嬷救命之恩。进去。恁两个哦，真是有够无聊，伫烧钱济呢。行去啦。安尼有爽快吧？看汉静。妈都够和你多，鬼狼那一只大象。心乐，我今妈是唔就拜。确实啦，喊我打你是财神吼，是差真济。不过你哪有像大象啦？假是的呀。你较像河马。喂，我安尼问你就安尼讲哦，我是爱你安慰我呢，真正足白吧。小芬，我讲生气啦。你伫我心目中吼，永远是上水、上高水的，安尼好无？安尼唔则差不多。行了，我过两礼拜就伫要生啊，到时阵你要跟我入去三房无？当然嘛会啊，嘿，这机会真难得呢。阮同学拢无这个经验，干那我有尔。小芬，嗯，对。我有叫爸哦，要只 TV 给我。我要甲过掉，拢总翕起来。也毋过，我听人讲生囡仔足恐怖的呢，你搁敢去哦？那有啥物好恐怖的啊？不过是生囝尔。是啦。啊。现在人来给我倒包起来。哦哦，来啊。新鲜的物件，我拢甲你准备好啊！吼，免你到时阵安尼无闲起查。妈，我还阁有两礼拜才要生呢，喊你早就款好啊！啊，恁少年人就是毋捌，迄第一胎哦，拢会提早生啦。啊，即摆准备哦，绝对无唔对。对啊，我要甲这上重要的 DB 放伫袋仔内底，较袂死狗闹狗去。对啊，迄婴儿床吼，就放遮。那囡仔哦，要抱回来，唔才有所在通睏。妈，这婴儿床这盖这么久啦，啊，若是囡仔睏在这内底，若落袂变安怎？嗯。我小孩这么豪华婴儿床，根本就袂闭紧。妈，无安尼好啊。既然巧芬比阿静较早生，啊，不然先家借来用好无？人个囡仔吼，当生出来时阵，爱穿人个旧衫，啊，睏咧旧个蚊床，安尼吼较好摇饲，嘛较会乖啊。啊，你是捌啥？你捌伊咧安尼笑想讲吼，你若真个物件，你来用啊，哈。妈，无变安怎？嘿，一天婴儿床遐大顶，一定淡薄仔根本就无法度行路啊。啊，哪有法度？厝了遮尼大，啊，房间就安尼尔，啊，婴儿床无囥遮，无是要囥倒啊，哈？妈，我们搬厝好啊。你无感觉咱厝人伤济，连食一顿饭都要分配食，你无感觉你真麻烦哦？妈，不要紧啦，我妈讲吼，若是遮无够大，等我生了会搬转去啊。伊嘛是算会当帮我带囡仔。嗯，我这边哪会用你？啊，你是阮家的媳妇呢，
你当去到后头厝啊？哎妈，搬过去嘛无啥物唔好啊。你想啦，小 baby 嘛半夜在哭，啊，甲规家伙拢吵真是。安尼刷电我拢免困啊。哎，对，小贝，既然妈妈反对你搬倒去住，啊，无你甲你妈参详些，看是毋是会当甲小 baby 带倒去互伊住，啊，待着免遐麻烦啊。无，我再问看卖好啊。哎，恁即马是咧讲啥？啊，恁家己生的囡仔无去家己带，迄做爸母本来就爱为囡仔牺牲咧。哎，较早出事的时阵吼，我甲恁爸饲安尼无闲干呢，啊你吼佫特别贤食啦，我两点钟吼就爱起来饲你一届，哎，逐工吼母干安尼我拢无困，我都无咧怨叹，你是怨叹啥哈？叹这个时阵哦，互你体会做爸母的辛苦嘛好啦。妈，我才讲一句尔，你连要十句啦。我讲一百句，你嘛是爱听。我阁会记你吼，啊你细汉时阵吼，哦，迄特别歹带呢。我唔知道你哭啥咧，一直哭，一直哭。啊，你阿公阿妈吼，讲你个笑咪咪，迄逐天甲你抱条条，拢唔甘放。啊，结果吼，到暗时的时阵哦，就欠着我甲恁爸，一定爱甲你抱条，你才要睏。哦，妈，你这段吼，讲要几落百摆啊？你会当买一台录音机吼，录起来，啊，偷偷放。嘿，妈，啊，即卖小芬爸肚枵，伊想要食碗粿，我即卖带伊食好无？好啦好啦，紧去食，食食紧转来。妈，再见。大家有在讲话，找理由要搞酸呐，唔捌代志。啊，不过新来个巧芬讲了嘛是有道理啊。啊，厝内底这么侪人，啊，囡仔若哭，唔着所有人拢有差精神，安尼刚好。想要搬倒去后头厝。阿东吼，秀惠因妈讲吼，咱厝伤细啦，啊人伤济啦，啊巧芬哦，若搬倒去后头厝住，迄囡仔吼无人通照顾，啊囡仔咧吵的时阵吼，嘛袂去吵着其他的人啦。好啦，我想讲吼，迄个。恭喜哦！哎，小关啊，哎呦，恭喜哦！啊，咱即间吼上少人阿公阿妈了。哎，我听讲吼，恁阿新都甲巧芬要倒来是吗？小芬当时要生啊，都两礼拜了。真是了，真紧哦。嘿，唔对咧，啊恁孙要出世，啊媳妇的囡仔要生啊，啊这以后面堂若对大陆转来，伊嘛从默默做母啊。啊那恁门前也免讲啊，一世人做老姑婆，一直住恁家啊。啊，搁恁亲生老爸也住遐。哦，啊恁家偌大间，住十几个哦。哦，这声就闹得滚滚来。哎呀，囡仔，你别搁在遐使人。顶届就是因为你来学别人讲话，阮才会误会媳妇。这摆吼，阮绝对袂相信你讲的话啦，阮是袂搬出啦，哦。真正哦，好心无雷针啦。好啦好啦，啊恁若不爱听哦，我以后莫讲就好嘛。今仔哦，专工来拜托你的啦。你这栋哦，人来客去较济，你人面搁挂，甲斗摕厝卡啦。嗯，啊你有厝要租人哦？唔是啦，啥物阮斗朋友啦，还著搬去下港啦。啊，经厝哦想要租人，啊就专工交代互我处理啊。啊，伊个厝袂歹呢。搁在恁家附近尔，啊哦，四房两厅，详细也无讲哦，像恁爸啦、恁两阿母啦，啊恁新乐伊两个囡仔住，哦，这四代同堂住外好诶，租金搁小小啊尔，你一定负担会起诶啦。嘿，你听起来条件袂歹呢。啥物才袂歹尔？迄是讲我著无需要住袂起啊，无我著想要租落来哦。哎，你若好消息哦，若要租人是你好朋友，你事先甲我讲，我优先权保留互你，咱好朋友对吧？啊，若好消息，再甲我联络。我先来啊！条件袂歹，啊租金阁无，啊迄厝一定有问题啦。对咪，啊咱若，啊咱若无想要租啊，对无？啊不过我也是感觉吼，你先莫甲消息讲出去，卡免吼欠租去啦。那安尼吼，我后摆有朋友要租厝的时阵。啊，都无，都可惜啊嘞吼。对啊，我嘛是安尼想的。哎，对了，小妹，等一下哦，你甲我斗三工，甲水果送去家同遐啦。哦。啊，我阁有货，我要送去农会。好啦好啦，啊，我无代志啊吼。
实在足无方便的呢。新乐，我想要啉珍珠奶茶。三号，珍珠奶茶一杯。哦。我嘛感觉哦，我即摆巴肚愈来愈大，足无方便呢。大东，我想要啉安达汤。好。啊，新乐，你帮我去倒一杯珍珠奶茶。三号。食水果吼，我是真内行啊。啊，不过珍珠奶茶我不要用呢。我咧说，阮某都有教啊。我该说恁某。安怎讲，我嘛是你的长辈，你的翁呢？翁吼，你莫来一招啦。自细汉吼，我就不甲你当作是我翁。别人讲哦，咱的感情好甲像兄弟仔同款，咱这不是同一国的呢。你唔听我，谁要听我啦？阿姐，我爱平安哦。不演你啦。妈，你实在真害呢！啊，你唔是讲物件食完了哦，就要回厝休困啦，结果能够走来吃哦？你巧芬是滴要生啊，哎，排一个巴肚，我们乌白走啦。还够啦，巧芬，啊，这个时阵哦，唔通临兵诶。妈，你莫想要目标贵同款好无？我行到底，你就找到底。拜托的，莫阁细细念啊，好不好？实在哦，阁敢应出应钱哈？你安尼一点仔拢无做爸爸的款哦。等你囡仔出事了，我就莫阁替你带囡仔。我真正是顶世人欠你呢，啊，这世人还阁替你做牛做马啦。阿嫂，好啦，心里更是大人哦，莫阁念啊啦。啊，就是大人，还阁唔捌代志，我们才爱甲教死。我们做老爸，还搁安尼做代志，无站站的哈。阿嫂，你嘛知影新娘要做爸爸，你怎个连哪会付啦？怎啦？你又紧叫叫号车啦！哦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